没想到同样是从小生活在聚光灯下的星二代，黄多多和李嫣这对同期长大的女孩，竟藏着不为人知的成长密码。当年《爸爸去哪儿》里圈粉无数的国民小棉袄黄多多，从小就被黄磊、孙俪往全能才女方向栽培。8岁翻译英文小说，9岁给功夫熊猫3配生出圈，12岁就与何炅搭档演话剧。可他家养孩子的观念却一直是热议话题。13岁染发打耳洞，15岁的浓妆照更是把如何养孩子的争议推上顶峰。不料最近他晒出的海边泳装照再次上热搜，虽说还有网友碎碎念不得体，这难道不就是女孩最鲜活的样子吗？肆意洒脱。反观当年带着先天性唇腭裂出生的李嫣，经过多次修复手术，疤痕几乎隐形，多次参加公益活动，如今身高接近1.7米，自带王菲那种清冷又自信的气场，活成了不被命运左右的小太阳。